欢迎收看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这一集要接续着这个上一集，我们还有三个小题，假到跟七个人排列。那以下情况有几种排法呢？如果规定甲乙相邻，丙丁不相邻呢？其实这题没有那么难。那我们把这题也留到这一集，就是作为一个简短的复习啦。我们上面提过相邻的话怎么样？捆绑起来，绑在一起嘛。然后我们说不相邻的话呢，它的一个套路就是说其他人先排，所以我们把这个甲乙捆绑到一起，然后丙丁不相邻，所以丙丁拿掉，其他人先排，所以甲乙和戊己庚先排，排出来了一个，这是捆在一起的，所以只算四个，四阶，然后乘上，注意甲乙可以对掉，我们这两阶先乘。那现在丙跟丁放入嘛，所以丙放了的那个丁不能放，乘上5再乘上4，所以就是一个乘上 P5 取2。好，如果有的学生还会在这个步骤里面去想说我要先放丙还是先放丁，就他可能想说我可以选择先放丙或先放丁嘛，所以他会乘上2多乘一个2这样子。我们这样子的排列，这样子的一对一配对，没有在考虑先谁后谁，所以变成说你如果讨论这件事情的话，会让你的整个计算都多层了，所以我们没有要讨论先放丙还是先放丁这样子，就是就先放丙，你可以说我就先放丙这样。对这题的答案是那个四阶乘二阶乘以 P5 取2，然后甲乙不相邻，丙丁不相邻，又会怎么排呢？刚才提到说不相邻就抽出来嘛，所以我甲乙丙丁全部都抽出来，留下戊己庚，先排完了之后呢，产生四个空位，对不对？那我们现在还有甲乙丙丁没放进去嘛，所以甲乙不相邻嘛，所以怎么样？乘上 P5 取2。你如果接下来写乘上，我们现在是三阶，对不对？如果你乘上 P4 取4，就是四阶，甲乙丙丁陆续的放进去，四个刚好对上四个位置，对不对？挺刚好的。那它是错的，那为什么是错的？因为这样子变成说甲也一定不会和丙碰到，也不会和丁碰到，就是说这样变成甲乙丙丁四个都不相邻，可是其实题目的意思是甲不要碰到乙，丙不要碰到丁就好了，甲可以碰到丙。于是我先放甲乙进去的话，所以四个位置我只要挑一个给甲一个给乙，也就是乘以4乘以3，那是 P4 取2的话，它会变成戊，比如说甲己庚乙，所以丙跟丁在放进来的时候会乘6乘5，所以会乘 P6 取2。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呢？应该要有，因为它是错的。那所以我喜欢这一题啦，所以我们才把这样的问题留到这一集讲，因为要讲东西会比较多。那为什么错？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来顺一下刚才的流程。我们说甲乙不要相邻，丙丁不要相邻，所以我们先排了戊己庚嘛 ，OK。那戊己庚甲乙不要相邻，所以甲乙放进去嘛。好，甲乙放进去之后，那于是有那个六个位置，六个位置丙丁不相邻嘛，所以丙丁再放进来嘛。OK， 写到目前为止，这个算是对应上我们刚才的步骤是没有错的好，问题是我们这样讨论下来，少了一类，少了哪一类？我们刚刚这样子安排下去，你会发现一件事情，甲乙之间必有戊己庚其中一个啦，对吧？因为我们甲乙在放进来的时候它就不相邻嘛，所以一定被戊己庚隔开嘛。可是其实甲乙不相邻，丙丁不相邻，甲乙之间不一定要有戊或己或庚，甲乙之间如果有丙，那它也算不相邻咯。那我们这样的情境下就不会发生说甲乙之间既没有戊也没有己也没有庚，刚好只有乙或丙的，丙或丁的就没有了嘛，对不对？所以怎么样，我们要补上这种。那补上去的方法有两类啦，看你是怎么想的。你可以说我要让甲乙之间只有丙和丁，意味着什么呢？其实甲乙在丙丁介入之前是相邻的，就回到我们前面教甲乙相邻的做法。所以我一开始呢，我要戊己庚和甲乙捆在一起去排，那是这样子排完是四阶，注意可以乘以二阶。接下来我们要决定谁放进来嘛，
旋柄还是旋钉。那我们这个旋柄还是旋钉呢，会在这里乘以2。这个2不是时间上的先后，而是指这个位置要给谁的意思。好，所以这个位置可以给丙或丁。那给完之后，剩下的那个人可以在1、2、3、4、5个位置里面选一个。那我刚刚讲，它有另外一种做法，就是说我既然已经确定甲乙之间要放丙或丁了，所以我可以选择我放一个甲丙乙去跟他们排。注意这个时候呢，你的这个丁就一定不会跟丙碰到了嘛，因为丙已经被甲乙夹住了。那丁也没有说不能排在甲或乙的旁边嘛，没有。所以其实这里是任排了。所以这里有1、2、3、4、5接，然后呢，当然了，我们要选择中间，搞不好是甲丁乙嘛，乘以2。然后呢，其实如果今天是丙的情况下，它还可以是乙丙甲，算还会乘以2。那你就会发现我这个式子跟这个式子是一样的。第三个做法就是用排容，也就是我说的你去排除那个不正，排除我们不要的，我们的题目是甲乙不相邻，丙丁不相邻嘛，所以我可以任选扣掉什么呢？那我们在做排容的时候，除非你很熟悉不然我都会建议画这个文字图，圈圈圈圈，然后要确认自己的圈圈是什么意思这个是甲乙相邻，不是说这个甲这个乙，然后这个相邻不是这样子，这是甲乙相邻，这是丙丁相邻嘛。对不对？所以那我认牌我要扣什么呢？我要扣甲乙零，然后我要扣丙丁零。那我中间会被重复扣嘛，所以我要补一个甲乙零且丙丁零。认牌是7阶减甲乙零是6阶乘2阶嘛，还可以吗？丙丁零也是6阶乘2阶嘛，关键在于甲乙零且丙丁零嘛，所以是甲乙捆在一起，丙丁也捆在一起，联合这个戊己庚将是5阶哦，2乘以2因为甲乙可以对掉，丙丁也可以对掉，这样算起来是多少呢？7阶是7个6阶，7个6阶减2个又减2个，剩3个6阶，剩3个6阶的话是1个6阶是6个5阶啊，所以3个6阶是180个5阶。那180，18个5阶啊，18个5阶加2个又这里用4个5阶啊，所以它是22个5阶。最后一题叫做甲不与乙丙相邻啊，那想一下它要怎么做哈？所以我们可以想象，就是说甲在放进去的时候不要碰到乙跟丙嘛，那任意的排列一下。好，那学生就是你看我刚才在排的时候，我都尽量打散排学生都会懒得打散，他们都会直接写乙丙丁戊己庚。那你说甲不要跟乙丙零，对不对？甲不要跟乙丙零的话，是不是就是本来有7个空格里面这个不要，这个不要，这个不要嘛，剩下4个所以它的答案会变成是6阶。乘以4这是错的2嘛，因为其实你如果打散的话你就会发现怎么样，你留下来的位置有1、2、3、4、5、6、7里面甲放进来的时候只有3个，那这样是只有3个，对不对？所以答案呢，很多人会答这样子是有没有6阶乘以4加6阶乘以3，是错的，是错的。那它到底错在哪里呢？这是错在我们上一集特别提到了一个概念，就是这个分拆。上面这个情况其实不叫做6阶乘以4，因为我要确定它乙丙会粘在一起。下面这个情况我要确定它乙丙不会粘在一起。那所以应该会怎么样？我要确定乙丙会粘在一起的时候，其实你上面的这种情况应该是1、2、3、4、5阶乘上2阶，所以它除了会粘在一起之外，它也可以不粘在一起。那这个不粘在一起呢，它就不能包含上面这种嘛？它要确定不粘在一起的话呢，
欸，我们这个五阶乘二阶乘以四，上面这个乘以四，就甲放进来有四个选择，啊，不管你乙丙有没有在最前面的，等于说你六个位置乙丙吃三个，啊，前后中吃三个，甲还剩四个。那如果是下面这种情况，啊，我要确定乙丙不相邻，所以它会怎么样？变成是丁戊己庚先排四阶乘上。然后这个乙丙插入是 P5 取2，这样确定乙丙不相邻。然后甲再放进去的时候就剩三个位置。所以上面这个 P5 取2是 ,P5 取2是5乘4嘛，对不对？那这个5给4阶乘在一起是5阶，所以下面有12个5阶，上面有8个5阶，总共有20个5阶。所以是这个2400，那这个问题我们也可以用排容的，甲不与乙丙相邻，只是这个时候也是它的排容有一定的难度。假如我们今天画文字图在这里，你要做的其实不是画三个圈圈，一个甲一个乙一个丙，不是这样子，因为它发生的事件其实是甲和乙相邻，以及甲和丙相邻，它不是说有三个东西是甲而且乙吗？这样不是这样子。所以其实你要画的是两个圈圈的，这个是甲和乙相邻，这个是甲和丙相邻。所以我们全部是七阶，全部是七阶，任排嘛，扣掉甲和乙相邻，甲和丙相邻是两个六阶乘二阶，对不对？要加上这个回来，两个六阶乘二阶，那就写乘二。好，那我要加什么回来？我们要加的不是甲乙丙相邻，五阶乘三阶，不是哦。为什么呢？因为甲要和乙相邻，以及甲要和丙相邻，其实是乙甲丙和丙甲乙这两种而已。好，所以如果你真的要用排容，你的答案，你的算式会是这样子：七阶减掉两个，六阶乘二阶，加上的是五阶乘二。这样子我们可以来算一下，七阶是七个六阶，那这两个又乘二是四个六阶，扣掉是三个六阶，三乘以六阶加上二乘以五阶，那六阶是六个五阶，这是十八个五阶，再加两个二十个五阶，我们可以换个角度想，他说甲不与乙丙相邻嘛，所以我们刚才会很本能的去怎么样，先把乙丙解决了，然后来看甲不要去碰到他们嘛。但是其实你换个角度想，就是说那这代表乙丙不和甲相邻啊。乙丙不和甲相邻，那我是把甲跟其他人先排，然后诶，这样一来就没有那个什么乙丙如果相邻的话只剩下三个位置，乙丙不相邻有扣四个位置，这样好，那没有这个问题啦，因为甲前后就是两个位置，对不对？好，所以如果说我乙丙就是不要再甲乙两侧，那我其他一二三四五个先排完之后，甲前后两个不要排，然后把乙放入和丙放入嘛。这我个人真的很喜欢这一题，所以你看我第一个就是很早就介绍这个题组，然后我一定都会放这八题，很完整充分的讨论这一题的答案会是多少呢？来那个按个暂停回答一下，其实大部分的人还是会错哦，一二三四五阶对吧 ？OK， 乘上扣掉这两个，剩下一二三四对吧？乘以四乘以三，所以 P 四取二哈，你乘以四乘以三就 P 四取二嘛，这是错的。那想一下为什么错？它错的原因哈，反过来说怎么写会对呢？这个做法我们之前呢没有真的这么做过。所以很容易学生就在这个阶段不会捕捉到这样想是错的。我们前面为什么填把乙放进去把丙放进去是乘以四乘以三，为什么呢？这是因为乙丙不相邻。所以如果你一旦把乙放这里了，那他这一格拿掉了剩三格。那你说啊，不然咧，要不然的话，其实你乙放进来这个位置反而让丁跟之间变两格，就是说乙补进去反而多一格哦。所以正确的答案其实是，因为甲前后还是不要嘛，五阶乘上四乘上五，
也就是说你乙放进去，丁再来再进来的时候反而多一个位置可以选， AB 两个对掉二嘛，就二阶嘛，留下三个位置 C 补进来变成，所以我们原本是两阶对不对， C 补进来然后 D 补进来嘛，一二三四，就说因为 C 的插入反而又多一个位置了，对不对？乘以四 ，OK， 那我 D 补进来之后，一再补进来，你就会发现怎么样？有五个位置了嘛？也就是说，三阶其实就是二阶乘三来的嘛，四阶就是二阶乘三乘四，五阶就是二阶乘三乘四乘五。好，那只是说我们以前在讨论二阶、三阶、四阶的时候，我们没有采取一个插进去，一个插进去，一个插进去，因为那个时候我们也希望学生赶快的吸收。哦，几对几配对是几阶，这样子 ，OK。那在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一题稍作回顾一下。哎，其实二阶、三阶、四阶是可以这样一个一个插进去的。所以说，当你今天哦，你要插入丙再插入丁，你没有在限制丙丁不相邻的时候，你不是越乘越少，因为学生会做很多不相邻的问题，他们会习惯一个插一个的时候会越插越少，但是这是不对的。你要限制不相邻，才有越插越少。哦，所以这一题的答案呢，那你这样看你就知道它是20个5阶嘛，是2400。